个话题，我们讲到意乱情迷的大选，意乱那就是疫情的控制非常的紊乱，对股市有什么影响呢？主调是美国优先。第二个，我们要来谈谈美国的大选对工业的影响，它是一个选情扑朔迷离的大选，对工业的影响主调是重返美国。第三个，我们要来谈谈真的是意乱情迷的大选，但是好像是意乱情迷扑朔迷离，但是整个的经济全球的格局大局底定，无论是 4-for-1 的 Apple 或者是 Tesla 5-for-1，甚至以后的 NVIDIA， 还有听说还有其他更多的公司。